好，我这支影片要来介绍一下我自制的冰箱。那形状大概就长这个样子啊，然后旁边那个就是制冷的模组。因为开始要进入夏天了哦，所以有一些特定的种需要进行控温，像是高山巨针蚁啊，或者是台北巨山蚁，或者是日本山蚁之类的。好，然后我现在要来介绍一下我这个冰箱是怎么做的哈。所有的材料都在虾皮上可以找到啦。然后我做的这个主要是有一个制冷晶片的模组啊，在这边。外面看到的这个是散热塔制冷晶片是在这里面中间这边。这个是隔热泡棉啊，就是让制冷晶片的制热端跟制冷端就是不会互相这样。然后它就是在这一片鳍片的后面，然后这个是散热鳍片，然后因为制冷晶片它会在一面产生就是制冷嘛，然后在另外一面会产生大量的热，所以通常我们都会选这种散热塔，用散热塔的方式来进行散热，然后再外加风扇，不然像一般如果单靠这个鳍片的话，绝对是不够用的。然后再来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就是因为制冷晶片通常都是12V 的啦，所以我这边有另外再做一个变压器，就是俗称的 Power。那这边的话，我这边是接温控的开关啦，我等下再来介绍。我这边这个 Power 是110伏或者是220伏，然后转12V， 然后它最高的电流是5A。所以它理论上最多只能就是功率最多只能到50瓦左右我这一整组用起来也是就刚好50瓦吃满，所以其实这个 power 是有点吃紧的状况因为这个 power 比较便宜，它大概好像才200块左右而已，所以就是经费拮据，就只能这样子用了。然后我会这样子放是因为5A 的 power 它其实在运作过程中会产生蛮多的热的，就是假如说它不散热的话，其实会有点过热的情况发生。所以我想说，就是放在这个散热塔的风扇前面，然后就是一起散热这样子。然后目前的温度是大概30度，我看一下哦，大概快30度左右。所以其实，在30度左右的温度其实也是撑得住的啦。因为我这个控温它是间歇性的这样子运作，所以它其实摸起来也不会到非常的热，它就是温温的。假如说全速运转的话，当然就是会相对比较烫一点点。好，现在刚好开始运转了。现在这个温控的话，我买是 XHW3002的这个型号它这个型号有分3款一款是12伏特的，一款是24伏特的，然后我这款是220伏特的。然后220伏它可以用110伏输出输入，也可以用220伏这样子。就是你假如说你的输入端，就是你插头那边输入端是110伏，那它输出就会是110伏。假如说你输入端那边是220伏的，然后它输出端也是220伏这样子。然后因为它这些都是线组啦，所以你要自己去找那种就是线，然后最后面这边把它剪开，然后去接。然后它看起来有点不像绝缘胶带，但是它真的是绝缘胶带，相信我，这个是绝缘胶带。然后绑法我也不知道真正的绑法我就是随便乱绑的，那个可以去查一下搞不好这个绑法是错的，就是不要学好，现在外面这边的模组就大概已经介绍好了，那我们现在来看里面。好，这边大概就是我里面目前这个冷房的样子然后这边就是有一槽的高山巨针蚁，然后这边就是有一槽的那个日本山蚁。之后可能还会考虑再买个毛具之类的，然后一样让它住进来这个冷房。好，那我们开始来介绍一下这个制冷端。那我先把这个风扇拿下来，让你们比较好看到那个制冷端那边的鳍片。
好，这边把风扇拿下来之后，你可以有点看到它风扇一拿下来之后，它就有点开始要结霜的那种感觉啊。这个制冷模组，我一开始在虾皮上面买的时候，它制冷端是接这个小风扇啊，可是我觉得这个风扇就是完全不够力，就是变成说它这个制冷端它会一直结霜这样子啊，所以我後來就是换了一个0.9A 的8公分的那种风扇上来，然后这样子才勉强够用啊，对吧？然后这个制冷端的后面跟另外一边制热端的鳍片中间，那就是制冷晶片。然后我这个制冷晶片大概是快50瓦左右。至于控温，它的侦测器我是放在下面那一层，这样子让它悬在空中。然后我这边会让它悬在这边，是因为这边没有任何的气流，就变成说它的数据会比较准确一点。然后再来是我另外新增在这边的一个小风扇，就是它会变成上下这样上下两层这样子的，会帮助它对流啦。因为主要我这个空气，就大家都知道冷空气是往下沉的嘛，啊，我这个风扇它打出来之后是风是到这边，所以我这边让它把冷空气吸下去之后，然后之后关起来就是整个密闭了嘛，然后让它空气这样子过来，然后从这边再从这边上来，这样子就是完成一个对流。然后这边主要的吸风口是在上面，从上面吸进去之后，然后从下面这边打出来，这样子，所以就变成说这样子对流，我觉得应该会比较好一点啦。然后我现在来让你们看一下它实际上是怎么运作的。像现在是23.3度，然后我设定的温度是在23.5度的时候会启动，所以它等一下假如说温度上升到了23.5度的时候，它就会开始启动它的风扇，就是变成说它会开始启动它的制冷，然后让温度下降。好，现在23.5度到了，所以现在制冷它开始作用了。然后风扇启动就开始制冷了。好，然后我最低温度是调23度啦，就我尽量让它温差不要太大。然后它等下到23度的时候就会停止运作了。哦，好，到了。然后它停止运作之后，就变成说它会整个把电源切断，就让制冷晶片整个停止运作。要看它有没有在动，它其实也可以看它旁边有个 out 的，那边有个灯。可是我通常都是看这个风扇啦，因为就是看这个风扇就好了，对吧？然后它这个制冷，就是它侦测到23度的时候，它其实就停止运作之后，它会再下降一点点，就变成说，假如说设定23度停止的话，它温度会再下降到大概22.9、22.8这样子。然后它现在温度因为停止运作了嘛，然后它现在温度会慢慢往上升，就是变成说又到23.5度的时候，它就会再继续开始运作，这样子，然后就这样一直循环。好，来总结一下哈，这个制冷冰箱它假如说让它全速运转的话，在我这个保丽龙箱的 size 大概是我的前手肘大概这么长，就是前手肘这样子的立方化，这样子，我也不知道实际上是几公升啦，就是大概这么大。假如说这个大小的话，用这个制冷模组下去，大概是到12度左右。啊，出风口的话，应该可以再更低一点，就是直接在制冷风扇那边出来的风，应该会再更低一点点，大概低个1度2度这样子。然后我这一整组这样用起来大概是700块、800块左右，就是相较一个金叉牌子的他们的制冷冰箱还便宜蛮多的，就变成说，当然你假如说要比较好看，或者是说你想要比较精致一点的话，当然是选金叉那个牌子的比较好，毕竟它还是大多数就是有在养蚂蚁人会在用的。然后这个的话就是比较适合那种，像我这种学生，然后比较缺钱，就是可能只能负担得起大概快1000块左右，大概用700-800就可以做到相同的效果了。然后
这个模组在冬天的时候也可以把制冷晶片反过来，然后就变成说让它加热空间这样子用。然后这种状况就比较适合养像多样寡家蚁啊，类似这种蚂蚁，就是来养这种蚂蚁，就不用再另外买加热垫啊之类的。因为像加热垫那种，他们加热其实是没有很平均的，就变成说你巢室有一端很冷，然后有一端很热这样子，这样子其实对蚂蚁也没有到非常的好。然后，对啊，大概是这样子。然后我刚才有说，我这一整组是功率大概是50瓦左右嘛，然后用这个控温之后，大概是时间是一半一半啊，我这样觉得。然后再休息时间应该会多一点点，所以就变成说，你这样子一天大概是1点多度，就是大概1.5度左右，然后除以2嘛，就大概不到1度这样子。然后你这样一整个月下来，其实连200块，可能150都不到，所以我觉得这样子算是蛮划算的啦，对啊。所以在这边推荐给一些，需要控温的，就是有养需要控温的蚂蚁的一些蚁友，来提供一个参考啦，对啊，毕竟不是每个人都买得起，就是那个红色的冰箱嘛，对不对？